夏洛特新皮肤浮生旺，实际上手的感觉怎么样呢？一个皮肤有2套特效，2套语音。而至于皮肤手感嘛，今天星仔抢先帮你们提前上手试验了一下哟。首先呢，星仔上手后发现这款皮肤有个最独特的点，那就是音效。技能音效，在使用异能出手的时候，这款皮肤就会响起战鼓声，2声战鼓鸣起。而如果是强化版的异能，就会先响起虎啸般的恶骨出手，再响起2声鼓声。这个音效的气势还是很足的。当我拥有7星光芒剑被动的时候，你们听也会响起急速的战鼓声，激烈又强劲。三途の川を照らす炎よ。彼岸花が咲き乱れる。一直持续到这个被动消失。这种被动提示音效，其实夏洛特的其他皮肤也有，但是因为不是战鼓的声音，所以并不怎么明显。只有上手后，我们才会发现这款皮肤除了外形以及特效以外，音效也是个亮点哦。而且我建议大家一定要带上日语的配音哦，日语的配音再配上巫女的服装，就显得非常的中二啊。怎么样，帅不帅？星仔我整体的感觉，这款皮肤除了这个2技能有点逊色了点，大招以及被动都是没毛病的。2技能叠被动，大招击飞，再一个被动面具出现，敌人倒下，再一个技能双杀来了。总的来说呀，这款皮肤还真的挺不错的，无论是建模特效、打击感以及语音，都对得起传说级限定皮肤的品质了。那么来说一说，你们觉得这款皮肤怎么样呢？